我是宁邦人，我今年63岁，我倔强虚弱，窝辣趟辣黄酒街道大石社区。这么天过蛮热哦，这么天过交关热了，天亮嘞，快爬起来，吃了伐？吃够嘞。这么天过蛮好，开热台嘞。面叫的热，天过勿好，听说讲有刮风、打雷、落雨，甚至还有落雪嘞。天亮爬起吃鸡，居狗吃咸，夜到吃牛。阿姆阿伯、阿娘阿爷、外公外婆、阿姐阿弟、舅舅阿姨、姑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举熟。游啊游，游啊游，游到外婆家。外婆叫我好宝宝，一只馒头一块糕。游啊游，游到外婆家。外婆叫我好宝宝，糖一包，糕一包。外婆买家5来修，豆勿熟，面包揪，摆辣碗里滋滋揪，吃了肚里呼呼跳。跳啊跳，跳到马五桥，宝宝乐了哈哈笑。游啊游，游到外婆家。外婆叫我好宝宝，请吃糖，请吃糕，糖啊糕啊冇吃饱，小吃到滋味，大吃小味道。游啊游，游到外婆家。外婆叫我好宝宝，我叫外婆杨泡泡，外婆送我小出咯。游啊游，游到外婆家。外婆辣盖放棉花，舅舅辣盖摘枇杷，舅母树上熬朵花，秋得摘人瓜，人瓜来了勿写错，咕噜还有熟人瓜。游啊游，游到外婆家。外婆辣盖放棉花，舅舅辣盖摘枇杷，看见人瓜嘎嘎笑，伊搭阿灯，伊倒茶，糖一包，糕一包，还有3块黄年糕。游啊游，游到外婆家。外婆酒关好，买家5来修，豆勿熟，面包揪，吃起面包再修，外甥吃了快点游。本来要打起饭机，现在辰光来勿及，马虎打熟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举熟。剁买糖壳，3斤葡萄，4斤壳，吃侬个肉，还侬个壳，酱瓜老棒棒，哈啦个，问侬讨只小黄龟。阿拉宝宝吃甜嘞，阿拉宝宝好气味，阿拉宝宝面孔像苹果，阿拉宝宝眼睛像葡萄，阿拉宝宝嘴巴像鸭桃，阿拉宝宝须骨像素鸡，阿拉宝宝脚骨像蹄膀，阿拉宝宝屁股像奶瓜，阿拉宝宝屁股啪啪要困觉嘞。白日依山尽，黄河入海流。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。朝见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